欢迎跟聊天室还有这个 YT 18万的球迷一起来欣赏这场编号第10场的比赛，台中太阳对上是桃园永丰云豹，73-65，还有3分24秒，第三节比赛结束，桃园云豹现在8分领先。压迫的防守，回场为例，一个回场为例是。这个地方刚好在接近中线的地方，对于防守者来讲是一个不可多得的机会，就上来做到一个 double team。欢呼声，帮我们的云豹加油一下，好不好？大声一点！我需要我们的防守的力量。Stone 外线的跳投出手，直接在 Harrell 前面喷进。对于太阳来讲，这两分很重要，确保自己不会在下一波的攻击被对方取得双位数的领先。第三节的首次得分 ，Stone 目前拿下12分，上个赛季的得分王 Harrell， 这就是力量，看是不是打回来。这个力量就可以看得出来两个有一段差距在里面，虽然四栋看起来比较壮硕，但是那个整个身体的碰撞力道来讲，当然好，很明显是压制了对方。陈文宏刚刚也过来做补防，但裁判还是享受了给了一个犯规。啊，进球，完美啊，完美啊。浪 life 直播，两发全进，两发都命中。75-67，还有2分55秒，前三节比赛结束，目前桃园云豹暂时8分领先。底下，在篮底下出手没进，但是又是 Stone 把球给拨进。太阳这边最大的优势是三个上场的洋将其实都有很好平均得分跟上场的时间，所以三个人的分数其实体能都是很饱的状态，都是有一定的进攻能力，然后各有所长，所以上半场三个人都上双了。对，然后也有在板凳上有足够的休息的时间，所以那个上来的动能都是蛮充足的。卢杰敏外线出手没进 ，Stone 抓下篮板，前面快速进攻，卢冠轩投进了3分球。哇！这场比赛卢冠轩的所命中的第一个3分，75-72，现在桃园云豹呢暂时3分领先的台中太阳，空档很大，空档很大。那哈沃目前的助攻次数呢是9次，然后篮板是6个，给到底角。往下之后再次的尝试，再一个靠背，超准哎！这一球直接把比赛给追平了。以前在玉龙纳智捷的时候呢，卢冠良、卢冠轩两位呢都是优质的射手。这背靠背的3分球投进之后呢，现在台中太阳又追上来了，75-75，双方战成平手。看起来这种比赛不止在主场的云。